Okay, 好来。Weather name week 45, 45周 week 45, 45周。好 ，Where do you study English? 你在哪里学英文呢？最上面开始 ，We study English at Trinity English School. I like at Trinity English School. I like at Trinity English School.I like at Trinity English School. 好，再来下一行。What do we call this? 我们叫这张什么 ？Weekly reports. 周报。I like weekly report. I like weekly reports. 再来 ，What class are you in? 你在哪一个班 ？What class? 哪一个班 ？We are in hip hop class. I like hip hop.I like hip hop. 再来，比如换两次。再来 ，What week are we on? 我们在哪一周呢 ？We are on week 45. I like 45. 再来旁边 ，What level? 哪一个等级 ？What level are you at? 你们在哪一个等级？那你要回答我。我们 ，We are at level.I like level one. 好，来 next line. What is your name? What is your name? What is your name? 你们不会回答这个问题。What is your name? 对啊，这是幼稚园英文诶。你们幼稚园没有学英文课 ？What is your name 吗？有吧？最好你们幼稚园没有英文课。没有。那你们小学一年级没有英文课？小学一年级英文课没有教你怎么讲名字，骗人！那老师上课教你什么？小朋友乱讲。来下一行，好 ，What is the next part？ 下来第一个部分是什么 ？First part 是什么 ？Holidays and vegetables。来 ，L I， 来这个音标看清楚，这个音标，印刷体的二长这样，对不对？好，那这个音标，因为它长得很像印刷体的二。我们就叫它二的二，发音也很像，所以这个音标念二。OK， 所以 L I 的 I 如果是二，所以 the 二 the， 它来 L I， 它来二，它来 L I 和 the， 然后在下面 festival 也一样 T I， 它来 T I， 它的音标二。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要上到的节日是。中元节，也就是恶鬼节，国外叫恶鬼节。好 ，repeat after me， hungry， repeat 就是重复的意思， hungry， 饿的， OK， 它来 G R Y gry， 它来 G R Y gry， G R Y 在哪里？专心你，起码听得懂 G R Y 吧？还是你 A B C D 还不熟？我问你一下，你 A 到 Z 熟了吗？熟了，那 G R Y 在哪里？那是 G R Y 吗？开在 G R 跟 Y， 第一个字啊，你看 G R Y 在哪里啊？你找不到是不是 ？J 你找不到吗？你找不到跟我说，找不到是不是 ？J， 对，找不到是不是？第一个字就是 hungry， G R Y 是哪里？对，专心就好了，因为他们。再来继续 ，hungry 是饿的，再来鬼，鬼这个字呢 ，g g g， 个个个 ，o 跟我们刚学到的全员的 ，o， 那因为 h 不发音嘛，所以个 ，o， ghost， ghost， 好 ，repeat after me， gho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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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 ghost， 好，最后节日就是 festival 嘛，所以恶鬼节 ，repeat after me。Hungry Ghost Festival. Hungry Ghost Festival. 你不要再拿。好，下一行等于中元 Festival、哦、中元就中元节。好，那我们看第一行 A 那里 ，A 冒号那边 A 说话了 ，A 说什么 ？When is 何时是？来跟我一起念 ，When is the Hungry Ghost？Festival. Festival. Highlight when is. Highlight when is. 何时是 Highlight when is.
when 就是问时间，所以什么时候是 be 动词 is 就是是的意思。好，所以何时是中元节呢？ When is the Hungry Ghost Festival？ 下一行， It is on， 还有 on， It is on， 还有 on， on 来加日期， on 加几月几号？七月十五号。七月十五号怎么讲？ Repeat after me， July 15th。July 15th. July 15th. 好 ，off 还有 off， 继续 off。好 ，off 的意思，中文意思上面有是什么意思？的。那它的作用是要由后往前翻。什么叫由后往前翻？就是它的中文意思是由后面往前翻译。所以来后面是农历，所以它的意思是什么？农历的七月十五，有没有看到由后往前翻？农历的七月十五，有看到吗？有看到吗？所以不是七月十五的农历哦，因为 off 要由后往前翻，所以是农历的七月十五啊，农历的七月十五，看懂吗？好，那没关系。那农历这个字怎么念呢？好，看白板，看白板。L U L U L U， 就像 Tuesday 的 Tu 一样 ，Tuesday 学过吗？星期二 ，T U T U L U 这里念 L U。好 ，Howard， 你在玩手，你不会的话，我等一下叫你念，你不会就写二十次。你专心上课不会没关系，我会好好教你。但你如果一直玩手，那不行。L U L U， 再来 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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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好，那 Bridge 已经有讲过 ，E R O R A R 都发二勾的 ，er， 说 N er， ner， repeat after me， lunar。Lunar， 好，还来 N A R， 还来 N A R ner， 还来 N A R ner， 再来下一个字，月历，这是月亮的，看月亮的日子就是农历，好不好？所以 calendar， 然后我们一样 ，C A K A K L E N， 我告诉你，一发二的，了 N， 了 D A R 的二的。Calendar. Try again. Lunar calendar. Lunar calendar. Okay, 所以你如果配上字的话，不会那么难。不要只是听我发音，你就这样。Lunar, 哦 ，lunar calendar, calendar. 要看字，你才知道你在念什么东西。不要都没有看，都不看。好，还来 D A R calendar 一样，还来 D A R， 因为 A R 二勾的二 ，A R 二勾的二。还有出来，因为 N A R， 你看就不专心。还有这里 B A R， 还有这个 off， 不要 highlight， 你看在干嘛？好，下一行你会看到一个音标 A R， 然后来看一下白板，看看白板，这两个有什么差别？这个呢，刚刚说很像印刷体的二的嘛，对不对？它没有勾，所以它不用卷舌，就是二。讲白一点，我很讨厌这样，但因为新生太多了，二。那这个呢，有勾卷舌。二，听得懂吗？听得懂吗？所以音标里面有勾的，只有两，有三个有卷舌，这两个有勾的，跟第三个就是 r， 只有这三个会卷舌，剩下都不会。听得懂吗？那这个二勾的二 ，OK， 二勾的二，所以它 e r o r a r 发二有卷舌 ，OK。那平常看到二的二的二就没有卷舌 ，OK。好，有勾条卷舌，记得好。再来 next one， 所以这个等一下下面要练习，有没有看到 Bridget 有留给你两行？两行就是你要练习 A R 二 lunar calendar， 好 A R 二 lunar calendar， OK， 好，来下一个部分，跳下一个，不是现在写，下一个部分，不好意思 next part， 下一个部分是什么？ Conversation， 它在 V E R。ver 还记得吗 ？e r a r o r 都是 er， 所以 v e r ver 还来 v e r， 再来 t i o n 选还来 t i o n the conversation。那另一个说法，绘画的另一个说法，跟我一起念 dialogue， try again dialogue， 所以 a 这里念二的，有没有解释？没有勾，所以有没有卷舌？没有。I A 还有二的二 ，dialogue， d
dialogue。好，我们看那个 conversation 绘画的内文。好，里面的内容，我们看内容。来，第一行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Highlight do. Highlight have. 好 ，repeat after me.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好，那 do 问就要用 do 答的时候，假设你有问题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你要怎么回答我？下一行。Yes, I do. I do. Yes, I do. 所以 do 问 do 答。再来，我有一些问题怎么讲 ？Yes, I have some questions. I have some. I have some. S O M E some.你们怎么没有在海上？杜问，哦，你们海上啊？对，有的，杜问杜答 ，Yes I do。再来，我有一些问题 ，I have some questions。好，那如果你没有问题呢？一样要杜问杜答，但是会变成否定嘛？所以有 No 跟 No 的小跟班 ，Not。所以呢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下一行，如果没有呢 ？No I don't。I don't。你在 don't 下面写。动词的下面，有些人刚学还不习惯，这是缩写，它是谁的缩写？下面写等于 do not， 赶快哦！动词下面写等于 do not， 动词的下面写等于 do not， 动词的下面写等于 do not。所以 no I do not 也可以，你也可以说 no I do not， 或是 no I don't 都可以。反正否定句要有 no 跟 not， 那因为 do 问 do 答 ，OK， do 问 do 答。好，再来继续，我没有任何问题，怎么讲 ？I don't have any questions。好，来后面这个 don't， 后面是不是想打 I don't have 这个 don't？ 来，怕你们不会发音 ，O 写半圆的 O。O 写半圆的 O， 动作快，后面 I don't have the don't， O 写半圆的 O， O 写半圆的 O， OK， 好 ，highlight don't have， highlight don't have 没有， highlight don't have 在哪里啊？在哪里啊？ don't have， 好，我没有任何问题，哦，我没有任何问题，好，再来我们看下一个步伐，我们练习一次，你们可以，你们就看着书就好，不用看我。好，我会问问题，然后我会告诉你答案要 yes 还 no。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假如现在没有问题，你要怎么回答我 ？No, I don't. I don't have any questions. 好，假设你有问题的话呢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Yes, I do. I have some questions.就这样，那我们看下一个部分，下一个部分是什么 ？American Book One， 它来 start with S 四四四，它来 start with 我我我 start with， 好 ，start with 的中文意思是什么？开始，它来 start with 中文意思开始，所以美式的开始学英文。再来 ，highlight book one，highlight book one。好，那你会看到下面我帮你写一个笔记。来，这个片语叫什么 ？Begin with，start with 跟 begin with 都是什么意思？开始。Start with 跟 begin with 意思都是开始。有没有看到第一册下面还有一个 begin with？ 有没有看到？好，有没有看到？也就 start with 跟 begin with 都是开始。好。再来，我们看内容。What unit 哪一个单元 ？Unit 26。Highlight Unit 26。Highlight Unit 26。26单元。那 language structure 旁边往旁边看，文法结构。文法结构是什么呢 ？Is he 或 is she 后面加 verb ing。Highlight is。Highlight is 跟 verb ing。为什么？这是现在进行式，还记得现在进行式的句型就是主词加 be 动词加动词
区。那 feel 说重点在哪里？重点在 be 动词加动词 ing。举例来说，还记得跑怎么讲吗？跑跑跑 ，run， 对不对？所以我正在跑要怎么讲 ？I， 哎，句子，所以主词是我嘛？我怎么讲 ？I 要配哪个 be 动词 ？And 再来你要配跑加 ing， 跑是 run 嘛，对不对？那你要加 ing 上去变 I am running， 这句就这样写这么简单。再来女生的她，好。刚才讲嘛，对不对？刚才讲学什么？我想想，打开什么 ？Open。来，女生的她怎么讲 ？She。再来配什么 be 动词 ？Is。Is。再来，她正在开。She is open。Open。对，所以不难，好不好？不难。那这一课我们要学怎么造疑问句，疑问句只要有 be 动词，疑问句就怎么造，把主词跟 be 动词对调，对换也可以，好不好？所以只要有 be 动词，不管是什么句型，就是把主词跟 be 动词对调。好，我正在跑步是 I am running， 对不对？那如果我要问问题，我正在跑步吗？怎么讲？主词跟 be 动词对调，所以 am I running， 对不对？是不是主词跟 be 动词对调？对不对？好，那我们会不会很常讲自己问自己我在干嘛，或是问别人，你明明在跑步，然后看着 A 就说 am I running， 会吗？很常这样吗？会有这种情况吗？没有很多嘛，不多嘛。好，自问自答不多，对不对？所以通常都是什么？二问一答。所以通常如果答案是 I am running， 题目会是什么？会是你在跑步吗？你在跑步吗？回答的人才会回答我在跑步，听得懂吗？好，那你在跑步吗？怎么造疑问句？你先想，不会的人先想。你正在跑步怎么说？你主持，你要什么 ？You be 动词。Is be 动词。Is 刚刚有人讲对。Is 你吗？大声点。Are 你正在跑步是不是 ？You are running， 对不对？那我们现在造的问句是：你正在跑步吗？要怎么办？对 ，Are you 这样懂吗？所以 Are you running? Yes, I am. I am running. 听得懂吗？听得懂吗？所以你造疑问句，哦，很常是这样，二问一答。那如果是像这个他的呢？女生的他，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的他，好，我假设在跟医生讲话，我在跟医生讲话，我们说 ，Roy 有正在上课吗？医生会回答说，我在上课，会吗？还是回你答声，回答你在上课会吗？是不是回答他在上课？主持会变吗？会像这样刚二问一答吗？会变吗？不会，都是 Roy 嘛，都是他嘛，对不对？所以只要是第三人称的，第三人称的，三问就三答。所以这个造疑问句要不要有任何变化？不用，就把主持跟 be 动词对调。所以他正在打开吗？怎么问？Opening is she opening? 你后面要加什么都没关系。Is she opening the box? 她在开箱子吗 ？Is she opening the door? 她在开门，都可以。重点是我要你知道句型是这样子写出来的。OK， 那你看回来你课本文法结构，看回你联络簿上文法结构，看到 is he 加 ing， is she 加 ing， 是不是我就是我刚上的？是不是就是我刚上的？听得懂吗？好，来我们看下一行，下一行现在进行式的疑问句型，它在现在进行式，它在疑问句。那下面有它的简答 ，be 动词问就是 be 动词答，所以假设 is he， 答案就是 yes， he is， 它在 is。那如果是否定呢？下一行 no。No, try again. No,
He is not. Correct, is not. 一样 ，B 问 B 答 ，B 问 B 答。好，再让我们往下看。所以我们上到还要上到现在进行式的疑问句跟否定句。好，疑问句跟否定句，再往下一行，往下一行 ，new words 生字那边 ，Are there any new words？ 有没有任何生字 ？Yes，There are. Highlight new words. Highlight new words. 再来看下一行，音标生字嘛，我不是没讲中文。下一行 ，Is there any phonics？ 有没有任何音标 ？Yes or no？ Yes。先回答 Yes 还是 No？ Yes。有没有音标？Yes or no？ 你看一下嘛，专心看，上面有音标吗？我们有要学音标吗？这一课没有嘛 ？So yes, is there any phonics？ No, there is not。否定句要有 no 跟 not。So no, there is not。好，还来 phonics 音标，还来 phonics。好，第二页。你看你又在假认真，你看我叫你妈妈回去，给你看那个补课影片，一路跟着把它看完，再上一次，你就再不认真一点啊！不要嘛，下课留下来，我直接用手机给你看，也不用骗妈妈了，你就留下来再上一次，直接上到七点半，好不好？不好，那你专心一点啊！来 ，page two 第二页 ，vocabulary。你也是要留下来看补课影片，是不是？他来 bu ry 在哪里啊 ？vocabulary 在哪里啊？对呀、啊，那你在看看左边干嘛？看空白页干嘛？他来 bu ry 啊 ，bu ry 下一行旁边的看内容，哎 ，bu 在哪里？你差太多了吧？对啊 ，ry 只他在 bu 这个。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还是听不懂？我要先知道这个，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听得懂，那为什么不做？你做得到啊？你说你听得懂，那就是做得到。你如果听不懂，那就算了。你听得懂？我说 B U B highlight R Y R highlight 的时候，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吗？听得懂，那你要做。你不做，如果你想放弃的话，那是你的事。啊、你如果不想放弃，你不要做。A 部分，我们看 A 部分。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现在进行式。Highlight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Highlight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下一行 B， 好，那我们好好念一次 ，repeat after me。Present。你再不专心，我真的把你留下来看补课。Continuous tense。好，那我们这一课要上到的是往后看现在进行式的问句句型，还有现在进行式的问句，还有现在进行式的问句。那凡是有 be 动词，只要有 be 动词的句子，我们问句就怎么造？下面第一点，主词与 be 动词对调。来来，主词与 be 动词对调，这是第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只要你有 be 动词的句型，疑问句就是主词 be 动词对调。再来，往旁边第二点。那问句自然句尾就要加问句，问句句尾要加问啊。这边你真的是在不专心哦，你真的在不专心哦，赶快 highlight 问句加句尾加问号 ，highlight 问号。第三点要干嘛？中文都不会了 ，highlight 语调往上扬。会有，还来吗？下面 A， 那我们就会从肯定句开始看。现在进行式肯定句的句型是什么？主持加 be 动词加现在分词。好，还来 be 动词，还来 be 动词，还来后面的动词 ing， 现在分词就是动词 ing， 对 ，be 动词加动词 ing。就是我们的现在进行式来建立句 ，I am go。I am reading。他来 am， 他来 am， 他来 reading 的 ing。
所以 be 动词加动词 ing 形成现在进行式。再来刚刚讲的下一个 be， 下一列下一行 be 疑问句，它的疑问句怎么造疑问句？你看你又在发呆。主词跟 be 动词，对，掉，所以你看句首变 be 动词了，还来 be 动词。好，还来句尾的问号，句尾要记得加问号。所以你看，刚 I am reading 换成问句，我在读书吗？怎么问？啊啊啊 ！I am reading. Try again. Am I? Am I reading? 它的 am， 它的 am I， 它的 am I， 它在后面的问号。好，最后否定句，它在否定句。一样，无论是什么句型，只要有 be 动词，就是在 be 动词后面加 not 形成否定句，看明白吗？讲一个很简单的道理，很简单。我是一个男孩，怎么讲？I am a boy。来，谁不会写这个句子？举手。我不是一个男孩，怎么讲 ？I 不要缩写 ，I am not a boy。专心自己，你们自己在念的时候发现有什么错，你就要心里记起来，我哪里不知道，哪里不会。有人刚不知道 not， 有人不知道 a， 有人不知道加 am， 那你就要自己知道，哎，我少了什么。不是在跟着念，念完就没事了。句型，如果以主词加 be 动词，主词加 be 动词为主的话，形成否定句一概都是用 be 动词后面加 be 动词后面加否定句。be 动加哪个字会形成否定 ？be 动词后面加。对，所以哎，你们用一下脑，脑袋先打开。哦、不要只是都听而已。我在问的时候，一定是让你们来答，不会我讲你听。那这样我上超快啦，我一下就可以上完这里，我干嘛这样？否定句就是有不要的意思嘛，不要不是不能不会，那叫否定嘛，对不对？那大家都知道否定里面有 not 嘛，那我现在只会告诉你放在哪里，听得懂吗？所以只要是 be 动词的句子。只要有 be 动词的句子，你否定句就是在 be 动词的后面加。对，终于懂了 ，be 动词后面加，形成否定句。对，好，来举例来说，我在跑步，刚写的 I am running， 我现在正在跑步。那如果我不在跑步呢？怎么讲 ？be 动词是谁 ？I am running， 谁是 be 动词？所以你现在就照我刚讲的规则嘛，只要有 be 动词的句子，不管它长怎么样，就是在 be 动词后面加什么形成否定句。对，所以我没有在跑步，怎么讲？ I am not running。对，懂吗？请问你这两个句子是一样的句型吗 ？I am not a boy 跟 I am not running 是一样的句型吗？我说一样的句型，就是指。他们像我正在跑步，跟我正在读书是一样的句型。我是一个男孩，我是一个女孩是一样的句型吗？这两个句子是一样的句型吗？不是，那是不是？但是形成否定的方式一样。为什么？因为都是 be 动词的句子，这样听得懂了吗？关心一点，没有困难。来，继续。所以下面我没有在读书 ，I am reading， 我正在读书，我没有在读书呢。还来 am not， 还来 am not， 继续下一部分 c 现在分词，还来现在分词，现在分词怎么形成的？就是用动词加 ing， 还来动词加 ing， 还来动词加 ing。像第一点 number one， repeat after me， jump， repeat 就是跟我一起念 jump， jump， I U a， I U W 的 a， 再来后面 jumping。还在 ping， 所以你 ing 都会被把字尾的音拉过去 ，plug in， jump in。再来 number two， repeat after me， clap， clap，
clap. 你都没有在听 jump， 还在 u 倒闭的二，你没 highlight u 二音标二音标在哪里？音标那个是动词，对。Number two clap， 对，还在 a 蝴蝶的 a， 还在 a a， 还在 a a， 再来加 i n g 呢 ？clapping， 还在 p p i n g p， 重复字尾加 i n g。下一行 ，Number three， repeat for me， open。open。好，有没有看到一发二的二？有没有看到？看音标，看音标，有没有看到一发二的二？它在 open 的一，它在音标里面二的二。我看谁还在错哦？它在 open 的一 ，open 的一也要 highlight。open 的一跟音标里面二的二，你看，你就整个 highlight。我只叫它在 open 的一，一在哪里？一在哪里？你指出来。一，我不知道在哪里。这里 ，open 的一在哪里？你就是都不听 ，open 的一，对，啊，二的二是哪一个？对，专心听好不好？再加了 ing， repeat for me， opening， opening， 它来 ning， 它来 ning， 下一个 number four， 第四个 repeat for me， shut。Shut， 它的 u 倒闭的二，它的 u 倒闭的二。好，再来加上 i， 重复字尾加 ing， repeat after me， shutting。Shutting。它的 t t i n g， 它的 t t i n g。Next one， number five， cry。它的 y i， 它的 y 双母音的 i， 它的 y 双母音的 i。好，接下来双母音的爱，整个都是音标。再来 ，repeat for me， crying， crying， 还有 ing， 还有 ing。Next one， repeat for me， sing， sing， 好，还有 i e， 还有 i e， sing， sing。那如果正在唱，用 v i 加 ing 会怎么念 ？singing， singing， try again， singing， singing， 还有 ing， 后面的那个 ing， 还有。下一个 number seven 第七题 ，eat， eat， 它在 e a， 它在长音的 e， 它在 e a， 它在长音的 e。好，那加了 ing 之后 ，eating， 它在 t i n g t。Number eight， drink， try again， drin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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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在 d r， 它在 d r。In drink， 好，加了 ing， repeat for me， drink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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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来 k i n g king， 好，下一个部分 ，next line， 下一个部分 ，what is the next part？ A B C verb， 再来 A B C verbs 是什么词？再来动词，下一个 A B C verbs， 我们这里要总复习，来 first one， 从第一个开始 ，repeat for me， A for ask。A for ask， 它的 A， 它的 S 的 A， 它的 A， 它的 S 的 A， 继续旁边 B for bring， B for bring， 一起念啊 ，B for bring， B for bring， 它的 B， 它的 B R bro， 继续 C for cook， C for cook， 它的 C， 它的 cook 的 C， 它的 C 跟 cook 的 C，try again C for cook。Next line， 下一行 ，D for drink。D for drink。它的 D R drink。好，再来，go on。E for eat。E for eat。它的 E， 它的 eat 的 E， 它的 E， 它的 eat 的 E。下一个 ，repeat after me。F for fry。F for fry。它的 F， 它的 fry 的 F。Next one， repeat after me。G for go。G for go， 还来 G， 还来 go 的 G， go on。H for hit， H for hit， 还来 H， 还来 hit 的 H。Next one， I for ice skate， I for ice skate， 好，还来 ice skate 的 I。Next line， 下一行 J for jump， J for jump， J for jump。J for jump， 还来 jump 的 J。Next one， 继续 K for kick， K
I like kick the cat. I like kick the cat. Next one, L for listen. L for listen. Listen, L love. I like. Listen to L, yeah, I like. So I like M for mop. M for mop. I like mop, the M. Mop. Okay, next one, N for nail. N for nail. I like nail, the N, ding ding to the thing. 好，再来upcoming events， 还有events，试一下。亲爱的家长，英文怎么讲？Dear parents， 好，Dear parents， 好，亲爱的家长。好，那来，那个联络部翻回今天考试的地方，都过来。哎，等一下，对不起，隔壁，我们隔壁有辆绿色的，刚那里，隔壁有辆绿色的。 刚刚上的地方，隔壁或是下一页有一张绿色的，来，都是一样动词加 ing 的，动词加 ing 的。